哎呀，哦，这么多菜！你怎么才回来啊？找我有什么事儿？先吃饭，先吃饭啊！哎，你不会已经吃过了吧？没有啊，我饿着呢。你看，一直揉肚子，我先洗洗手。哎，看看啊，我给你准备了梅菜扣肉、红烧肉、干烧豆腐。 冬瓜、海米，当然还有你最爱吃的粉丝口蘑豆腐，专门是用骨头汤炖的。哎，太香了！怎么样，不比你们空勤灶的差吧？你那墙多了。哎呀，你怎么今天做这么多菜啊？这话问的，当然是为了吃了。尝一尝，我炖的红烧肉，看看比你妈妈做的怎么样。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 行了，先别问了，快吃饭。阿姨，你是不是腌了一些泡菜？对啊，按照你妈教的方法煎的。哎，拿来，快！我今天要大开胃，多吃一点，这么多好菜呢，快。好，我去给你拿。哎，你是要吃黄瓜的还是？ 行了行了，别吃了，都吃完了还有什么好吃的？对不起。你知道吗？我每当看到别人一家人围在一起吃饭聊天，有的时候夏天还能把小桌子搬到院子里去，我就想到了我。 当初嫁给你时，我自认为我已经做了最充分的思想准备，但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就连跟你吃一顿饭都这么难。许红锦没有说让我回来吃饭，我不是在跟你就事论事。没事儿，咱理解，飞行员嘛，黄金之身，无论是吃还是睡。 都要在有组织保障的监督之下。这样吧，星期天我们一起去采购，一起做饭，一起吃。现在真应该让你妈妈尝尝我的手艺。她现在肯定想不到，我最大的苦恼啊，是无用武之地。安夜，对不起，赶紧吃吧，要不菜都凉了。 算了，你不吃我也不想吃。我就说过对不起了，安夜。再吃点吧，啊。那好吧，我来收拾。哎，鹏飞，先这么放一会儿吧。 葫芦里卖什么药？哎，讨厌你连我！盯着我看什么呀？嗨。 这个就是你们机长卖给你的车啊？是的，从此后我们就是有车的人了。
上车。严总。哎，安叶怀孕了。啊？那我们也得抓抓紧啊。天阳，你说咱俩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啊？从结婚到现在一点动静都没有。我没问题。那就是我的问题了。对，不，我不是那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没问题。那不还是我的问题吗？你挺好的。罗天阳。哎，我怎么今儿才发现，原来你长着一对招风耳。行了行了行了啊，你得吃点东西，我去给你热。哎呀，你吃哪个？我帮你热一下。哎，我记不清了，你爸是不是也是招风耳啊？干脆啊，我一样给你来一点。快点，问你话呢。我哪知道啊？哎，你说这招风耳会不会也遗传呀？好了，赶紧过来吃吧。哎，你说咱以后生个孩子，会不会也是招风耳啊？阿姨，你不会是……太太，你到底让我回来什么事儿？你说要是生个儿子还好。万一是个女儿，也长了一对招风耳，也不知道是什么效果哈。哎，你告诉我，你到底喜欢儿子还是女儿？早说过了，女儿。可是我喜欢儿子，有矛盾了怎么办？好了好了，阿姨，走，吃东西。哎，你明儿飞吗？飞啊。几点了？又到点了。赶快走吧，回宿舍吧，在组织的监督下好好睡上一觉，明天好好飞行，省得又说我们家属影响你们工作，影响你们飞行。那你得先告诉我，到底让我回来什么事儿？等星期天回来再说，也不晚。我马上要演习，星期六走。多长时间？怎么了，安叶？老公，啊，你明天不是休息吗？我也请个假，我们俩一块去趟医院吧。干嘛？去做检查。我们不是想要孩子吗？我各方面功能都很正常。我各方面功能也很正常。罗天阳，现在不是矫情谁正常谁不正常的时候。既然想要孩子，那大家就一起努力。总而言之。不能这样不明不白的拖着。我感觉你感觉什么？你就感觉你凭什么感觉呀？你就大不了这样。如果是你的问题，对外我们不说，实在瞒不住了就说是我，行吗？不是，你啥说什么呢？不是我是那种人吗？你不是吗？要不要去医院看一看？不发烧啊！我拿点纸，快。难动吧？要不去医院？我去给医生打电话。哎呦，回来！我怀孕了。真的？
刚才就觉得可能是，是不是很难受？比想象的难受多了。会一直这样下去吗？他们说至少三个月，不过已经过了一个月了。你演戏多长时间？两个月。对不起，阿姨。对不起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我们有自己的孩子了。阿云啊！哎，阿姨怀孕了。啊！哎呦，部队马上要演习了，鹏飞的部队负责我们的空投，他不去啊？去呀！他在电话里说，安叶说了支持他这次去，看来这孩子还是不错，识大体，顾大局。哎，嗯，那你这次能见着飞飞啊？有可能。见着跟他聊聊。聊什么？聊什么？你都快当爷爷了，还能老不跟儿子说话？行，要是见着的话，聊聊。